跟住有請呢就係身在澳門葡萄牙土風舞蹈協會嘅朋友，有請新在澳門葡萄牙土風舞蹈協會 Macau do Coração。佢哋嘅表演呢將會係熱誠歡快嘅葡萄牙土風舞，祝大家新嘅一年波如輪轉，花開富貴。新在澳門葡萄牙土風舞蹈協會，他們表演熱情愉快的葡萄牙土風舞，祝願大家新的一年紅紅火火，貨如輪轉。